你怎么戳爸爸的肥肚呢？哦贴贴贴贴，亲亲亲亲亲贴贴贴贴亲亲，他用尽了全身所有的力量。亲亲，那么贴贴。爸爸在这里救了你，你下次就不能这样了，好不好？红威，对不起，下次就不要了，好不好？哎呦，忘记了刚才的事情了，对不对？你不是指着那个泳池我说你找爸比吗？你忘记啦？我一直跟着他。他忘记了。啊，有阳光哎！我剥好了。剥好什么？干嘛？哇！我们中国的米大人来吃。哇！棒棒。你又想吃啊？你怎么什么都吃啊？他知道龙眼了。妈妈给一块你。好。有点冰冰是不是？我觉得乐宝真的聪明了好多，因为在我的印象里，他还是那个会把那个餐盘扔在地上的小朋友。他现在肚子饿，怎么会像他们都是猜自己的胎？他以前不会嘛。然后他现在很努力的在挖掘他的食物。你这给的洞口会不会太深了？他好难挖。就是给他一点挑战性，不然乐宝说，乐宝说吃到明天的早上的吃我。妈妈不去了吗？拜拜拜拜。妈妈去不去？哦，不去啦，拜拜啦。哦，那拜拜喽。走了，这个好看，好看。那当然了吗？对啊，我已经咬了。阿米是 O 型血，是我们的人形那个叫什么吸蚊器。你偷偷笑干嘛？他觉得好玩。我生乐宝之前，我一直以为自己是 A 型血，直到我生完。20几年了是吧？对。才发现医生跟我们说你是 O 型血，真有意思啊。哇，你知道出门这么开心，他每次下车不用。我以为他是反射弧太长。哇，很开心哦。路口右转，300米处有转。看来乐宝一直学他妈咳嗽。坏蛋！他想说话了，我觉得。我也觉得他想说话，他最近都是坏蛋！你是不是大坏蛋？他是皮蛋。走右侧车道，红绿灯右转。阿潘又来吃核食了。乱说。乐宝在吃玉子。这个是10块钱的蟹肉包，留2个给阿米试试。啊，好吃吗？哈哈，你看到哦，还看到气球了。你对我真好，就留1颗给我。小宝宝只能吃玉子跟海鲜蒸蛋。
他真的会拿炸虾那个寿司，他拿走了2条炸虾。哎呀，又来了。这个是我嫁给你的，你吃啊，没吗？你吃。吓死我了！他刚才拿了2个炸虾，天不的。好，嘿嘿嘿，你也分到了是不是？哎，这没。是后面。那烫烫啊，小心啊！这个你不吃吗？这个蛮好吃。好可爱呀！这个我不想吃。阿乐领到了他第2块的那个天妇罗，是南瓜天妇罗。吃点淀粉长肉肉。你干嘛？烫了吧？你蒸好了吧？你应该跟他说 Thank you for your sharing。 Thank you for your sharing。来 ，pumpkin。Pumpkin baby， 有没有一种可能他想吃虾，不想吃 pumpkin？ 然后我把它的虾吃了。我拿一口卷一口一个寿司，好吃吗？阿乐胖了好多哦。是，天天都出来开荤，胖了多少？我也觉得他肥了好多。不干活就不开心了。对呀、天生的给爸爸干活命，是不是？整个人都变成了得意洋洋起来了。嘿嘿嘿嘿。怎么会有像你这么棒的小宝宝啊？是不是要一口炫掉？很厉害的，是不是？见到弟哥哥推车车是不是？你也推。这个家没有你不行的，站不起来的。你怎么偷下？对，真好。采访一下。哦，你退吧，你退吧。吃太饱了。那一天3排了吗？ 3排。咔在我身上。嗯，好，等一下。哎呀，刚洗，你说怎么办？没事，当没发生过。3秒就好，3秒内拿起来，细菌就不会跳上去。电梯关门。嗯，回去洗澡睡觉，好不好？什么都帮你上。
怎么有你这么小的小朋友啊？好小一块。是不是胖胖没有养好？热妈，你要想想自己有没有养好，先不要笑胖胖。为什么？热妈也没有养好。好可爱哟、小小一只是不是？你要穿是不是？来，给你宝宝的拖鞋，这个是。哦，你不是要穿啊？你不是脚脚这样子吗？你脚脚怎么样的？好臭哦，宝宝快点洗澡。他走近我这么一点，我都觉得好臭了。那怎么办？他拉了很多吗？真的挺好的，这个孩子养的。你先玩吧，你玩完再给我。比买什么玩具都强啊！